大家好，黄金、白银疯了哈，这是有史以来的最大的黄金牛市。11年那波也就1900多，现在的话是2060，我刚才看了啊，黄金最高报价，白银也在疯狂的补涨。当然，白银的话落后黄金太多了哈，因为我一直说白银就是半个黄金。它的贵金属性的话，因为在历史上啊，金本位的影响力远远超过银本位，所以白银的话，它主要还是工业属性、商品属性。但是黄金如果涨得很厉害的话，白银的金属属性的话，那个投资属性也会把它给带起来了。那么黄金这么涨的话哈，我这段时间以来，我已经做过好几个视频了。我上一个视频就是说，因为有些方面你必须得注意措辞，是吧？就是南海那一带是吧，波涛汹涌，所以导致了就是说黄金大涨。但是后来我看到的话，A 股、美股都在往上涨，然后就感觉好像应该是有惊无险，是吧？但是现在的话，黄金要维持这种走势的话，光靠美联储印钞的加持，我感觉是不够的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它就是放货币，它也是有个过程的，是吧？那个像你这样每天蹭往上拉，要维持这种行情的话，那大家还是得关注一下哈，东西两个大国的关系，因为这个时候其实已经进入了非常敏感的阶段，因为那个川建国同志是吧？他现在的话选情不妙，按理来说的话，虽然他的对手几乎是毫无魅力可言，然后的话，也可以说负面消息哈，也挺多的，但是因为建国同志呢，他确实挡了很多人的财路，是吧？然后疫情的话，也确实管控不力，所以呢，他为了挽回他这个颓势啊，他是敢干的哈，他这个人做事情还是雷厉风行的，所以这个时候的话，他有可能剑走偏锋啊，制造某一些局部紧张、地域危机，这是非常可能的。那么的话，如果有知道内幕的消息，是吧？提前预知了这个消息，拉黄金的话，这就会变得顺理成章。然后呢，但是如果这个猜测是真实的话，那么对于股市来说，中国、美国、香港以及其他什么德国啊、日本啊，那都是一个潜伏性的大利空，因为一旦东西两个大国之间直接干上了，哪怕就是一个小冲突，是吧？当然，就是大的冲突，我估计的话，应该双方都会克制，是吧？但是小冲突就足够造成了金融市场的大的动荡，那不就冷战都结束了？你说现在是冷战，那干起来的话，是不是？这种恐慌的话，我觉得是难以想象的。你没有可以类比的就是古巴导弹危机，古巴导弹危机当时给美国股市也是重创的哈。好吧，这个就是我跟大家就是说，分析黄金可能潜在的利多，但这个利多只有这样的利多才足以支撑黄金这样的涨势持续。但是如果这个利多真的兑现的话，股市的话，大家可以想象会对股市造成多大的冲击？好吧，我这个视频就说到这了，谢谢收看
我的传世经典的声母加4个0，就是我的小微号啊！谢谢收看。